这个锣鼓怎么跑这么快？西井村呢？长官，这方圆百十里可没有一个叫西井村的地方。什么？没有西井村？对。而且这个锣鼓，我从没见过。西二小票，坏了！刚才那个锣鼓一定是票办的。 传令下去，追！他不会有事儿的，他不会有事儿的，他不会有事儿的。存最好的愿望，做最坏的打算。你不担心吗？齐国营的部队马上就来了。 这么多人的生死悬于一线，我来不及担心他。难怪田龙寨的人都说，你像极了总瓢把子夫人。票。 四哥、六哥，要是答应你们，如果弟兄们逃过这一劫，一定把你们带回田龙寨。行礼。 那天，票装成西井村二小，骗齐国英向南而去。待回过味来，已经追出了十里多地。哼，我相信他还没跑远，我带人过去。这小子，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竟敢在团座眼皮底下撒野，还诓骗了团座十块大洋，让我逮着我非扒了他的皮不可。 这个叫片的土匪，还真是与众不同啊！没关系，那十块大洋，我迟早会让他还的。团座，现在怎么办？刚才片儿是往南走的，通知部队，向北追击。是。 山吧，聂商会现在跟齐国英在一起，那么九山十八寨的情况就瞒不了他们。现在回凤鸣寨，只怕是正中他们下怀啊。那怎么办？咱们熟悉地形，带着他们进林子，兜圈子，总比被动挨打的好。你们看呢？也只能这么办了。好，就这么办。来，通知弟兄们，走，钻林子。 放假了，齐国营的部队也没追来，老九在后面盯着，有情况就来汇报。好，片儿，那晚上怎么办？就地休息一晚吧。在这儿啊，那得多冷啊！总得生点火吧。晚上多生几堆火。大晚上的火光一起，不让齐国营的部队给发现了？发现就发现，发现他也未必敢追过来。为什么呀，晚上多生几堆火，让弟兄们每人手里再拿一根火把。啊！ 还不够，越多越好。可人手不够啊。人手不够没关系，就插地上，越多越好，是吧？
您看，就在那儿，怎么这么多火把呀？搬救兵了。爸，这离齐云寨很近，搬救兵不是没有可能。你不是说九山十八寨都是面和心不和吗？齐云寨会给他们发救兵吗？团座，对内是不和，对外不好说了。团座，咱们要不要杀进去？今天晚上先按兵不动，明天天亮再说。这个齐国英还真是如你所料啊，有点做事的派头。这一地的火堆和当年诸葛亮骗退司马懿的铁锅灶台也差不多。可惜骗不了多久，天一亮齐国英就会攻过来。从实力上咱们跟人差的太多了，得想想办法往哪撤。不用担心，天一亮熟人一到，咱们就有救了。为什么？熟人到底干嘛去了？天亮你不就知道了？他不会走丢吧？没问题，沿途也都留下痕迹了。行了，大家都抓紧时间休息吧啊！我去看看弟兄们。林子轩对齐国英的熟悉让萧桂英心存疑虑，凭着女人的直觉，她断定二人并不仅仅限于对手之间的了解，而有着一些不为人知的联系。当天夜里，林子轩在众人安睡之后悄悄地离开，朝齐国英的驻地而去。萧桂英心里那种不好的预感似乎就要被印证了。不够说，团座，外面有个女的想见你。什么人？她说她叫林子轩，请她进来。一直这么站着吗？啊，请坐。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我就在你要围剿的那群土匪里。什么？他们把你给绑了？不是，在我最危难的时候，是票和他的弟兄们收留了我。你应该知道，他们可是土匪。官逼民反，民不得不反。要是有一线生机，
谁愿意落草为寇？也就是说，你来找我，是想让我放了他们。我来找你是想告诉你，杀死冯连叔的凶手另有其人，票和天龙寨是被冤枉的。你是在为土匪说话？我这是说事实。现在正是国家危亡之际，好钢要用在刀刃上，不要制造无谓的流血和牺牲。你跟那个叫片儿的土匪到底是什么关系？生死之交。生死之交？还有呢？这很重要吗？这关系到我下面的决定，你说重要不重要？名义上我们是夫妻，这也是你那个什么党组织给你的任务吧？这和党组织没有任何关系，是我自己。为了争取这帮土匪，你真是煞费苦心呢。这是两码事。我认为是一码事。那是因为你偏执，你总是想当然的误解我的信仰。我根本就不应该来找你。站住！我的话还没说完，你要去哪儿？我没有什么跟你说的。林子轩，你别吼我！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他们为了你，半夜三更的不睡觉，跑这儿来干嘛来了？你跟他什么关系啊？你敢出卖天龙寨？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萧桂英，你就是那个女匪首。怎么了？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就叫萧桂英。你什么东西啊？张来公园看看清楚。混账！怎么跟团总说话呢？信不信我大嘴巴抽你？混账！怎么跟你桂英奶奶说话呢？嘿，信不信我大嘴巴抽你？嘿，我……哎，行了，哎，司令，把他们俩都给绑了。啊！起开！
定要亲手交给森田太君。明白，明天务必要赶回定州城，做好准备。是，快去。报告，我们收到定州方面的情报，齐国英的部队正奉命进山剿匪，眼下定州城防空虚，正是我们进攻之时。嗯，通知第一中队，今天午夜突然提袭，三天之内夺取定州城。嗨。你吓唬我！你还好意思说我？你在我腿上整了一晚上，现在麻都动不了了。谁在你腿上整了一晚上？你胡说八道的！董牧哲，董牧哲，啊？干什么？呸！我都替你害臊。什么东西？你的口水。这么大一块儿，是你自己尿的吧？我滚！这个赖皮狗！就听见你们俩在这吵吵。啊，大家俩你请。啊，你别扶我一下！行行行，快快请请请。玉兰，看见你们家爷了吗？你。啊？怎么不见了？那夫人去哪儿了？几个？没看见，我刚睡醒。也不见了。是啊，我这一睁眼，俩人都不见了。刚才到那边溜达一圈，也没看见他们。哎，平常那我去找。哎，你去哪儿找去啊？那我也不能把我们爷自己扔在这儿。哎，这样吧，七哥、九哥啊，你们带弟兄们往莫干山那边转移啊，我去那边再找找。是，那哪行啊？段教导，还是你先走，我们留下来找吧。不，票段教导，我也不走，我不能让我们爷。你看，行行了，我是总票霸子，这事儿听我的啊，就这样定了。你们赶紧去吧，啊。哎，行。哎，书生来了。你们这是怎么了呀？按爷的吩咐，带一个人来。团座，那两个女土匪该怎么处置啊？先关着。另外，据侦查员报，林子那帮土匪有撤退的迹象，我们要进攻吗？再等等。是。报告团座，四部来电。父亲，他是你男人，别瞒我了。曾经的，这都活得好好的，怎么就曾经了呢？这跟生死无关，我们不是一类人，走的不是一条路。走路还不简单吗？你拉他过来走你这条路，或者你跟着他走他那条路，一块儿走呗。哎，要是爷的话啊，就两个人不分得开。我羡慕你的个性，可我做不成你。我所坚持的政治信仰，不可能因为爱一个人
或者一段感情而改变，他也一样。就像昨天你看到的，我们都有各自的道理，各自的意志，说不上两句话就吵得不可开交。你说这样的两个人，怎么可能幸福地生活在一起呢？政治信仰是啥呀？有什么比两个人在一起更重要的吗？对于我来说，比任何一切都重要。你活挺累的。啊，是挺累的。累神，还伤心。别伤心。那他绑了咱们，也是职责所在。哼，你只当他只帮了我啊！别伤心，你放心吧，他不敢杀咱们。为什么？带出去。轻点儿。放肆，怎能如此无礼？爷就是怕您不答应，所以才让我绑。票当家的，这个人可不能放。好不容易我们爷让熟人绑来的金票，没有他，戚无影怎么可能退兵呢？让开。季老先生，票冒昧的把您请来，实属无奈，还请您多多见谅。季老先生，还希望您不吝笔墨，给令郎写一封劝退信，放我等一条生路。江湖传说，票英雄绝非粗鲁之人，从小读书习武，文才兼备，这种人等应该识大体顾大局才是啊。现在正是国家危难之际，票英雄非但不识救国，反而与政府为敌。真是有负你半生所学呀、啊！老朽真的为你感到可惜，可惜呀、啊！季老先生，说票与政府为敌，这实乃是一场误会。票做梦都想跟日本人干，可是此误会不消除，票恐怕连命都保不住，何谈报效国家？所以还请季老先生写一封劝退信。只要齐团长能退兵，票立即放了阁下。票英雄，你今天既然绑了我，那就随你怎么处置。我儿子剿匪为国，你杀我为私，公事与私事怎么能交易啊？老朽实在是无能为力呀、啊。你到底写不写？不写。信不信我毙了你啊！哎，齐哥，放下，把枪放下。天龙寨的土匪，你们给我听好了，萧桂英和林子轩在我们手上，你们识相的就赶紧出来投降，也让两个女人为替你们守国。萧二当家跟夫人可都在他们手上呢。所以，要杀就杀，少他妈废话，让你那破副官闭嘴！哪儿人啊？熟吗？你当那个土匪是生死之交，我今天倒想看看，他当你是什么。你爹是爷绑的，跟李子轩没关系，你放了他，你放我天龙寨。
齐国英，赵氏，在下片儿，九山十八寨的总瓢把子。你快放了齐老先生！齐团长，天龙寨与你远日无冤，近日无仇。那冯连书的事儿纯属误会，放了我的女人，咱们有事好商量。 团座，你可千万不要听他花言巧语，他连齐老先生都敢绑，还有什么干不出来？马怀胜，你给我闭嘴！爹，孩儿不孝，让您受罪了。婴儿。 你听着，你该干什么干什么，别管我。自古忠孝两难全，这个理呀，爹懂，啊。有道是，家事事小，国事为大。你不能为了家事而误了国事，否则，我就不认你这个儿子。 等于投降，更谈不到什么害怕。废话，是真话。放了齐老先生是敬重他的人品，天龙寨不降是信不过你们的政府，一码归一码。片儿今天就是把命搁在这儿，也没什么可怕的。不过还有一事相求，还望齐团长能够答应。说，放了我的女人。 可以，等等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放人可以，但是只能放一个。你想救谁，就去解开他的绳子；另一个，必须得死。齐国英，你卑鄙！ 想清楚了，我数到三，如果你还没做出决定的话，两个人都得死。一。
票跑向林子轩那一刻，萧桂英觉得自己好像被扒得个精光，连块遮羞布都没了。这么多年，原来自己是个傻子。你走吧。你呢？责任，他是我救命恩人，跟你一起死，我心甘情愿。没用的，他们看不到命牌，绝不敢过来。咱俩是命注定，不能同时生，但死了一定要同穴。有情有义，真君子。给他们松绑，你跟我回营。腿麻了吧？疼吗？啊？上来。哎呀呵，哎，好，背你走会儿啊。啊，走两步啊。别打！什
你为什么要来？你为什么要过来？大哥，我是为你而来的。你不是为了我，你是为了他，你心里边一直有他。 没有，大哥，但是我不怨你，我是你的女人，我想踏踏实实和你过一辈子的。你是我的女人，可是你把心给了他，你把命也给了他。 到死，他都在维护聂双慧，殊不知，却给他的十二哥戴上了难以解开的紧箍咒。对于票，对于聂双慧，甚至对于他自己，陆秋云有太多的说不清、道不明、更放不下的东西。走。 天是地的头，地是天的脚，天地之间是江湖，江湖像棵树。
天的桥，天地之间是江湖，江湖向何处，正道是归宿。蝴蝶也浪漫眷恋着花蕊，和流年自负追逐着大海，江湖引起吸引着人间，英雄引飞凡吟唱着传说。